過去睇到大祭司該亞法咧，佢開始喺猶太公會前咧對耶穌個審問。不過，如果我哋去綜合四福音有關耶穌被審嘅過程咧，大概我哋得到呢個時序。啊，呢個時序咧就係先由大祭司亞拿面前大祭司，唔係大祭司，前大祭司亞拿嘅面前咧受初審，然後咧就由現任嘅大祭司該亞法同埋公會嘅審訊。呢個算係一審啦。咁啊，猶大公嘅徹夜夜審啦嚇。咁跟住到二審咧，就去到比拉多嗰度啦。比拉多嘅審問嚇，咁查唔出乜嘢，咁然後就遞咗去俾希律安提帕去做一個嘅審問。咁最後咧就交翻俾比拉多咧做一個判決。嗱咁喺呢個嘅過程裏邊咧，你要睇到有啲嘅地方係 miss 咗嘅，係冇咗嘅。嗱喺我哋今日嘅經文裏邊咧。我哋睇到現任大祭司該亞法同喺公會嘅審訊嘅過程，我哋今日會睇。但其實之前係漏咗一樣嘢嘅，係好重要，其實係今次整個案件裏面一個其中關鍵一點嚟嘅，就係冇咗該亞冇咗亞拿面前嗰個嗰個初審。咁啊，不過喺約翰福音咧，我哋揾到個初審喎。嚇，點解重要咧？我想，所以我特登要講一講呢一段先，唔講今日經文，講咗呢一段先。因為在約翰福音18:13-14同埋19:20呢，就有講到幾個好重要好重要的信息，讓我們知道這個案件的那個情況。首先在這個第18:13話咗俾佢聽，這個亞拿就是而家現任的大祭司該亞法的岳父嚟嘅，佢係接任嘅啫。呢、這個該亞法係接任呢個亞拿做呢個岳父，不過好有關係，兩人好有關係。在以色列人一本的叫他勒木的猶太的人的歷史的文集裏面，就表現出猶太人其實很憎恨亞拿這個家族的。他那段有這樣說，亞拿的家有禍了，他們就如蛇般的獅子精有禍了，他們到了做了大祭司，他們的兒子管庫房，他們的女婿是聖殿的監守人，他們的仆役仗勢用棍打人，那即是什麼事啊？用人為親啦，係咪啊？事事自己話曬事，可以咁講，整個嘅聖殿係由佢哋家族操縱嘅。所以昔日耶穌潔淨聖殿咧，其實點解咁得人憎啊？因為呢個利益集團亞拿嘅利益集團受到虧損，而呢個亞拿喺呢個時間話俾佢哋聽，係由大祭司該亞法嗱，都冇列出該亞。約翰咧冇講出該亞法，大祭司就以耶穌門徒和的教訓盤問他，漏咗個名，甚至馬可都冇講個名，就係咩該亞法？點解啊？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就喺呢個 moment， 呢一個嘅該亞法，呢個嘅亞拿，呢個亞拿，其實佢係已經被辭退咗大祭司個公職。乜嘢原因啊？如果你揾翻歷史就知道，佢就係因為財務上面嘅問題，以致被即刻撤銷咗佢嗰個嘅大祭司嘅職任。不過因為佢真係隻手遮天嘅緣故，就讓佢嘅女婿該亞法接任咗亞拿嚟做當時嘅大祭司。咁所以整個嘅潔淨聖殿嘅過程裏面，亞拿嘅家族嘅利益受到虧損。並且我哋從呢一個嘅過程裏面，同呢個猶太文集裏面，我哋睇到整個嘅公會猶太公會個部門咧，都係私營化曬噶啦。不過亦都好明顯地，而家呢個亞拿係咩咧？雖然被辭退咗大祭司，但係佢仍然喺一審裏面仍然有份喎。點解啊？垂簾聽政啊！該亞法要聽阿爺話啊！阿爺唔講了，你判你就冇得判啊！阿父爺叫你判，你就要判到底為止啊！而按照呢一個嘅猶太嘅規矩咧，其實你唔能夠只係質問呢一個嘅犯人，你需要喺各方面有提供嘅口供，以至去配對之後，你先至可以去判一個罪人，這個犯人有罪嘅。所以亞拿在這個地方也同樣一樣是犯了這個錯誤，而亞拿也很明顯地在這個時間他是抱著一個幸災樂禍的態度去看看耶穌
你毀壞咗我喺敬殿裏面所有嘅利益，而家睇你點死啦咁。嗱，抱住一個咁嘅幸災樂禍嘅態度。咁所以耶穌就啊，所以當佢問佢嘅時候啊，當呢一個嘅阿拿審問耶穌嘅時候咧，耶穌嘅回應就係、是：你點解問我呢？你可以問嗰啲聽見嘅人啦嚇。個意思就話、是：喂，阿拿，唔該你按照翻嚇你嗰、那個嚇、程序提出檢控啊！你有權查證我嘅證據，但你冇權咧去質問我任何嘅問題。嗱，有一個回應，結果係乜嘢呢？耶穌受到暴力嘅對待，所以跟住嚟嘅經文。耶稣无论是面对该亚法的审讯，还是比拉多的查问，耶稣一概不答。为什么不答？明显地，耶稣对这个所谓司法界不存在有任何的盼望。这个反映了其实是古今中外在人的所谓法律层面的阴暗面。所以我希望大家，因为今天香港那些受到无理法律制裁的朋友去祷告。当每次在这个呼吁的时候，我内心有点惭愧。为什么呢？我做不到实事。这个好像是我的藉口，好像是一个托词一样。但无论如何，我请求大家时时纪念那些被囚的、是无理通缉的人。不只是香港、印度、缅甸，很多极权国家里面的人都一样。当你明白了这个案件背后的阴暗面的时候，其实我们不需要看下去的了，是吗？答案我已经写在墙上的了。不过在未进行这个公审的时候，马可先给我们看看外边的情况是怎样先。看看馬可怎樣記載呢，這個法庭外圍的情況是怎樣。明顯這個案件是涉及到那些宗教領袖的利益，所以在第三十五節就說，馬可就告訴我，所有人就齊集在大祭司那裡，看看有什麼結果。這是人之常情來的。另一方面，這些宗教領袖聚集在大祭司那裡，其實還有另一個目的的，因為這個審訊是臨時召開的某情況，而他们必须要即时去选出一个70名的审讯团才能够进行这个审讯的。所以他们都很多很想参与这个审讯。那去到54节呢，另一个值得我深思的情景就是说，彼得远远地跟随着耶稣。他为什么远远跟随耶稣呢？在14章50节呢，没有清楚告诉我们。不过在前面十四章五十节，我知道一件事，就是门徒其实都走晒，但是门徒都走晒，而家彼得又翻嚟跟从耶稣，唔通系好奇？唔通佢想用个人嘅力量去救耶稣？应该唔可能，啱唔啱啊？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在马可福音第14章29节曾经告诉我们，他不想离开耶稣。因为当时说过，众人虽然跌倒，我总不能。他已经发过这个誓，所以在这个时候他要付出个勇气去跟随耶稣。明显地这种勇气呢，是其他十个门徒都没有的。所以我们去看看究竟彼得这份勇气和耶稣的现场、审讯的现场有什么情况，让我们可以了解。好了，当彼得入到这个楼房之后呢，他就混在这个人群里面了。这个告诉我们一些的现场情况。首先这个说彼得在下边园子里，下边园之后这有两层楼，是吧？不止一层那么简单，不是一个平房，是一个有两层楼，至少两层楼的一个建筑物。咁啊，另外一方面咧，我系见到彼得喺度烤火喎。咁吓，点解烤火啊？一方面已经入黑啦，系咪啊？呢个时间差唔多到凌晨12点之前噶咯喎，喺度某个情况，一阵间我再讲。
下令十二鐘之前嘅咯，夜黑嘅咯。加上以色列，如果大家去過以色列旅行，就知道咧夜晚嘅氣温咧係驟降嘅喎。啊，咁所以當時取火烤火嘅原因就係佢取暖啦、取光啦。嗱，但無論如何，紙冚唔住火，彼得終於俾人認出嚟啦。咁啊，甚至咧認為咧佢同耶穌一齊嘅，咁仲有好鄙視嘅口吻話：你素來也是同拿撒勒耶穌一齊嘅。嗱，呢句説話意思話：誒，我識得你啊，你同個鄉下老耶穌係咪一齊噶？咁當然啦，彼得為咗保命咧，咁當然乜嘢啊？死都唔認啦，係咪啊？咁啊，好多人喺呢個時候會覺得彼得好軟弱，但我要問一個問題：如果我哋而家話彼得軟弱，咁走咗十個門徒，岂不是更加軟弱？係咪啊？不過喺呢個時候嘅彼得，只有佢先有一份繼續跟隨耶穌嘅勇氣。係啊，佢失敗啊，但佢失敗係其他門徒都唔敢面對噶。佢嘅失敗唔係因為佢係懦夫啊，佢嘅失敗因為佢係勇敢啊。佢係失敗，但佢失敗嘅情況，只有嗰啲能夠真係忠誠熱愛耶穌嘅人，先能夠表達出嚟嘅。好啦，咁每一次咧，我睇到呢一段嘅時候咧，我啲唔係幾明嘅。起初嘅時候，就雞雞就叫了。咁夜晚唔通個個鐘頭啲雞都會叫嘅咩？係嘛？邊個時間啲雞會叫嘅咧？咁除咗雞係預叫預告彼得唔認主嘅特徵之外，其實當時候有冇啲背景可以更加了俾我哋了解咧？咁啊，後來咧，我喺一啲嘅資料裏邊咧揾到一個情況。而呢個情況咧喺馬可福音書咧成日都啊唔係馬可喺四福音書裏邊常常有講嘅。耶穌在四更天做乜乜，第四更天、三更天做乜，四更天做乜嘢，都有呢個現象出嚟嘅。好啦，原來咧，當時候羅馬人咧，佢哋喺夜晚又會分更啊，打更啊，我哋中國人都有係咪啊？叮噹叮噹咁，呢個唔係佢吹啲號嘅。好啦，咁啊，佢哋分點跟分更數咧？第一更就係黃昏時間五六點鐘到夜晚九點鐘，第二更就係夜晚九點鐘到十二點鐘。好啦，第三更咧就係十二點鐘到早上三點鐘嘅時間會發出。咁喺軍隊裏面呢，佢哋講呢個叫預備號。然後第四更呢就係更早，就係呢個早晨呢三點鐘到日出大概五六點鐘嘅時間。呢個軍隊吹呢個號呢叫正更號嘅時間。咁啊，原來喺希臘文裏面呢，我哋發覺到原來呢雞叫呢個字同埋呢個吹號呢個字呢都係同一個字根㗎喎。不過有個唔同嘅形容咁解啫。所以有理由相信呢，昔日耶穌完彼得話：你喺雞叫以先不三次不認我。其實我哋可以理解為彼得啊，今晚咧衛兵吹號換班嘅時間，你會三次不認我。咁所以第一次雞叫咧，就正如我講過啦，就係預備吹呢一個嘅預備號嘅時間裏邊。咁呢個時候就係幾時啊？係十二點鐘嘅時間。即是就話，一當彼得第一次唔見耶穌嘅時候，就已經進入咗凌晨十二點鐘，就係聖週嘅第五日。好啦，當然啦，彼得就於是話俾佢聽，佢又出嚟就到咗前院，雞就叫了。咁點解出去呢？咁好明顯地俾人認出啦嘛，係咪啊？個心係點啊？覺得尷尬啦，希望即係避一避下風頭火勢啦，係嘛？唔好再俾人認到啦。好啦，彼得就走咗出去呢一個嘅前院啦。咁但係點逃避都好，避免唔到。一六十九到七十二節話俾我聽，嗰侍女又見到佢，又對就旁邊人話：呢、這個佢亦都係同一黨噶。彼得唔承認。六十九節呢度話俾我哋聽。被人認出了，彼得又再次的否認了，彼得又再一次失敗，但這一次彼得再沒有任何可以逃避的行動。
另一方面，我有理由相信彼得是不忍心主继续孤单一个人在一起，在这里他仍想紧紧地跟随耶稣，可以说这个是真实的彼得。另一方面，那个一时紧张不认主的，这个不是真实的彼得。耶稣知道，所以耶稣在逾节晚餐的时候曾经向彼得发出了警告。耶稣奇妙地在人的失败当中让我们能够认识我们的本性，他看的不是只是一时的表现，而是看我们真实内心 的本性。就好像撒母耳记上十六章第七节所说，要看人不似人看人，人是看外貌，神是看人的内心。在七十节这里有一个很特别的用词，用句，又过了不多的时候，究竟过了多久呢？刚才我们讲过，罗马人他们分更分号的时候是凌晨三点钟就吹一次预备号，到日出六点钟的时候就吹一个正更号。这个三个小时彼得好像是没有活动了，所以这里可能就是三个小时的时间。因为彼得想逃避，想避开了，避开不同人有任何活动，他想去看究竟耶稣那个被审会有什么结果。不过免地人算不如天算，耶稣发出的预言没有落空途。就在正更号准备的时候，彼得再次被人认出，同样马可没有告诉我们认得出彼得那是哪个人。不过在约翰福音十八章25到26节就清楚告诉我们，原来哪个认得他，是彼得斩了个耳仔那个马勒古的亲戚认得他。这个一定啦，是不是？这个当然的。虽然这个记录令我们知道彼得在这个时候不得不承认他个人的生命上面的软弱，所以马可在这里告诉我们，彼得的内心世界思想起来就喊了。彼得想什么？我相信他要想回去耶稣对他三次不认主的预告，我相信他想到那这三个小时他好由跟随主耶稣演变成为去到前院去逃避人群，然后在这三个小时逃避转成了沉默，沉默转成松懈，再加上在之前在客西马尼三次没有警醒的祷告，这一切都是那个晚上所发生的一切的事情。彼得很后悔，这一切的事情都在这一晚发生了。我很相信这种思考他不是在这个时候不能够不用情绪表达出来，但无论如何耶稣了解彼得，更明白彼得真实的本性。所以耶稣在逾节的晚上除了警告彼得三次不认他之外，其实都是看了圣经在路加福音第22章32节耶稣当时是安慰过彼得的，虽然你告诉我 你不会跌倒，但是不要紧，我已经为你祈求，叫你不至失去信心，你回头以后要坚固你的弟兄。这个是耶稣当时给彼得一个的安慰。可见彼得这个时候的痛哭，他因为真的知道自己是失败，他又知道他内心仍是爱主的。在这个爱与错之间，他就有这个情绪上的流露。我们可以说彼得三次不认主凸显了他生命的阴暗面，但另一方面耶稣安慰的说话要同时预告话给彼得听，你的属灵的生命要重新的开始。很多时候我们人因为面子的问题，我们拒绝承认自己生命上面的阴暗面。从彼得这件事上面给我们知道，原来不突破这个阴暗面，不认清自己的本相，我们是没有一个更新和没有一个进步。人往往要在生命的幽暗的地方将人建立起来，好像创世纪在创世的过程里面就是一个混沌空虚当中而发出这个生命。
我哋可以点样隐藏自己嘅错误呢？冇办法。不过只要我哋愿意谦卑，我哋就换嚟咗我哋灵命嗰种嘅突破。不过呢个过程系痛苦嘅，边个愿意付上呢个痛苦呢？如果我哋翻翻去第五十五节到五十九节呢个审讯过程，刚才我讲过，昔日嘅罗马所谓犹太公会咧，系由70个祭司长、文士呢啲宗教领袖咧，佢所组成一个叫高等法院，正等于我哋今日嘅高等法院。不过佢哋有少少嘅限制，就系佢哋嘅权力系要按照摩西嘅律法咧，去审视一啲审判一啲民事嘅诉讼，佢哋冇权判死刑。而佢哋开庭嘅时间亦都有严谨嗰个规定嘅，就系安息日同埋圣日咧系唔能够开庭嘅。平日要开庭咧，就要献早祭嘅时间开始，几时啊？9点钟。又要喺晚祭嘅时候就停止，几时啊？4点钟。咁如果当呢个殿嘅门关咗之后咧，闩埋之后咧，所有案件唔能够进行判决，必须要攞到第二朝早正式开会嘅时候先能作出判决。这个由犹太的宗教领袖所组成的一个民事的法庭呢，亦都有规定。那个规定是什么呢？就是必须有两个证人联名上告法庭，才可能可以立案审判。在这里呢，我们看到他们成功的，是吧？找到很多证人来，所以找到很多证人来，所以就可以提高了，就可以个人要告耶稣了。很明显地，收买证人一条桥咧行通嘅吓，不过你话俾我听，证人多未必好事。点解啊？碰咗个好头痛嘅问题，就系太多嘢啦。百姓见证多，但系揾唔到合适嘅证据嚟做提高。点解啊？因为所谓见证人系由啲宗教领袖收买翻嚟噶嘛，佢系甘心助纣为虐噶嘛。坦白咁讲，我哋咁去讲实话咧，可以又比较有条啊，比较通畅嘅系嘛？讲大话咧，要将大话串连起嚟，前后一致咧，系困难嘅。所以我成日都讲咧，大话冚大话咧就死梗嘅。所以呢段里边，你发觉到咧，有两次出现咗各不相合，好多嘅大话沟唔埋一齐。而综合呢个见证咧，佢认为耶稣最大嘅罪名咧，就系要拆毁圣殿，用三日嘅时间嚟再做另一个圣殿。在犹太人的生活里面，圣殿代表他们民族的服侍和生活的中心。这个罪名最多构成的是亵渎的罪。明显他们的错误是歪曲了耶稣在约翰福音第2章19节所说的说话。所以马可在这里用假见证来告耶稣。在过去3年，耶稣两次的见证圣殿，是因为他们的私心和他们的贪心，将这个圣殿搞到乱七八糟。他们没有什么表示，但他追着耶稣一句说话就已然入罪。我们看到这个极权者，特别那些受到利益的人，他们的技巧就是这样。好了，这个庭是开了，所以没办法审讯了，没办法审讯，那怎么办呢？所以大祭司碰到这个不是没有证人，不是没有证据，只是太多证据，太多证人，搞到手足无措。所以呢，加上这个太上皇阿拿已经了头了，他一定有所交代。所以呢，这个告诉我听，他就站起来，就用他运用他大祭司的身份来控制当时的混乱。在大祭司的问题里面，我可以看到耶稣没有证人的指控底下，他没有作出任何的辩护。因为知道辩护根本都没用的，在场的人并不是在乎要不要进行一套公道的聆讯。耶稣的沉默表明了他无意参与这一场的闹剧，因为耶稣的沉默，这个审讯不能够进行，因为公会没办法再运用所有不利于耶稣的证据。于是大祭司为了打破这个僵局，他就直接的用一个直接说明的方式，就要进入这个的审判的核心。加法的问题其实很聪明，如果我去看看他的问题的时候很聪明。首先这个问题是一个强迫性的问题。他的问题只有
兩個答案，是與不是。如果耶穌不回應是不是都不答的話，結果是什麼呢？他就藐視法庭，甚至馬太福音告訴我，該亞法是用發誓 的方式來問耶穌這個問題。耶穌如果不回應的話，不單單只是藐視法庭，他就是藐視神明，那即刻可以判他死罪。如果耶穌說不是的話，結果是什麼？耶穌是避過這個危機的。不過人還信不信耶穌？有沒有人再信一個耶穌？如果耶穌有否的話，基督教已經不存在這個地上。但耶穌說是的話，猶太領就即刻說他妖言惑眾了，因為他們都不覺得他是神，他只是覺得他是人，所以宗教上面他即刻判他是假先知又死得。耶穌很明白到該亞法對他基督的稱呼是政治性的，不是宗教性的，意思是你現在是不是被受高了的王要管治這個猶太人啊？所以看到耶穌的回應，他用人子代替了基督，令那個政治的色彩引入了一個屬天的一個色彩裡面，而且一個身份份是指向未來，不是現在。以至亞法不能夠叫羅馬判耶穌為一個叛國的人。不過耶穌在這麼多受限制的聲明當中，他卻說他會坐在權能者的右邊，暗示上帝會為他伸冤。同時在未來他會有一個超凡的身份，神聖的身份再度的降臨。既然大祭司聽到一個既定的答案是，所以其他的東西他聽不到，於是他就有一個很激烈的回應。不過該亞法咁興奮嘅説話出賣咗自己。當佢話何必再用證人呢？明顯呢班證人就係冇用㗎啦，係嘛？之前證據太多冇法立案啊嘛。而家耶穌話是，咁啲見證人唔使用啦，唔使俾錢啦，唔使俾見證人費啦，五毛都唔使俾啦，慳翻。然後佢嗰句又聽到話，佢講僭妄嘅話。由於我嘅法期望嘅答案只係個是字啫。事字之後任何句子都是多餘的，所以他並沒有就耶穌這個宣告的合理性作出任何的審問或者查證。他閂埋耳仔，閂埋眼睛，完全不理會有沒有真理，這個就是極權的表現。所以那句話，你們的意見如何，其實公事啫，多餘的，這場戲來嘛。坦白咁講，極權最終嘅目的、結局喺歷史演變嘅過程，我哋睇得好清楚。冇一個極權嘅政府係成功的。所以有時候我哋真係唔需要為嗰啲極權政府嘅改變祈禱，因為佢哋有改變係必然的。最重要嘅，我哋要為極權當中受到無理迫害嘅人去禱告，讓呢啲迫害嘅人能夠沉冤得雪。耶穌的罪定了，議會的人也都在這裡打耶穌了，跟他吐口水啊，拳打腳踢啊等等，甚至叫他你說預言吧。這不是叫耶穌講預告未來、不是說將他肉眼看不到的講出來、耶穌不出聲並不是說耶穌沒有這個能力、現在耶穌只是以一個受苦仆人的身份去承受这个侮辱和苦难，而这个弥赛亚的身份是要藉着这个死亡才能够成就的。他不用口讲先知的预言，但耶稣的经历却应验了先知书里面讲到有关弥赛亚的预言。我就想我们祈祷，耶稣，多谢你为了拯救我们脱离魔鬼的捆绑，你甘愿忍受世人的凌辱和冤屈，你展现了你受苦仆人对人谦卑的服侍。所以求主给我们能够诚实地面对自己的无能和软弱，为生命重新的再造付上更大的代价。祷告奉主名求，阿门。